嗨，大家好，我是丽啊。今天呢，这个呢是我同学，然后今天想跟大家来一起分享的主题呢，就是我很早很早之前，不是我跟你们分享过一个那个复古妆容吗？然后那一期呢是我自己画了一个复古妆，那这一期呢就是跟对我同学有一个素人大变身这样的一个主题，然后就有一个改造。Hello, 大家好。然后就是他是一个特别喜欢那种就是港风妆容的妹子，然后今天的整个主题妆容呢都是以港风妆容为主，然后呢不是说他白，是我太黑了，我今天没有化妆，所以就大家不能吐槽，就是有吐槽的我就见一个拉黑一个。然后呢他的话呢是因为我平常总有人跟我说，就是看想看一下单眼皮的画法，或者是说可能我的一些妆容大家都不适合这样。其实呢我今天给他用的一些方法呢跟我之前的那个妆容里面用到的方法也有用到一些，所以你们可以借鉴一下，就是单眼皮的一个眼妆的整体的画法，还有一个日常的一个妆容的一个画法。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了，现在就开始看吧。你面容上的改变，脑里未移迁，轻飘飘的旧事一悄悄的飞逝，数载如梦烟半笑，回首那堪计，风萧萧的漫长路，你只身飘零，仍在寻觅你踪影，渺渺像流星，拍漆漆的孤枕边，记你的温柔，破晓乍醒多空虚，难可再拥有。笑声在为我送温暖，你为我注入快乐强电，轻轻说声